老公，今天呢我就吃一个鸡蛋，剩下的五个鸡蛋呢都给你吃啊。哎，媳妇儿，今天不怎么饿，哎，这鸡蛋给你吃吧。嗯，老公，这鸡蛋你不是最爱吃吗？哎呀，今天不饿，都给你吃，都给你吃。哇哦，不错呀。那我就不客气了啊。啊，真香！哎呀，让老婆先吃吧，待会儿我再给你一个惊喜。老公，这烧鸭粉太好吃了。你搁哪来鸡腿儿？给我一个，老公。你都吃六个蛋了，你还能吃下去啊？你给我一个。哎呦我的妈！吃饭。嗯，这盘不错啊。这家伙是不是又大蒜吃独食呀？你是不是老毛病又犯了？又想吃独食是不是？你给我吃点青菜。见着又就吃独食。不让我吃，我就想办法偷吃。你别笑，人儿，哎呦我的妈！老公，吃饭了。来了。嗯，今天你选一个。还选了？天天选，我不选。哎，老公，回来回来，选一个嘛，快点。那你先选。我先选，我先选就我先选，我选这个。
哎，我选这个。我先选的。我选这个。我选这个。哎，选这个得厚实啊，不许偷看。媳妇儿，我还是女将，再给你。啊，真香！哎呀，那吃吧，吃吧，来，我打开，来，吃吧，吃吧。嗯，这是啥？这个呀，这个是你这个月的零花钱，现在告诉你，没了。哎呦，你们是不是？零花钱没了。老公，吃饭了。来了。老公，今天我俩吃梅菜扣肉。哎，梅菜扣肉啊。哎，媳妇儿，等一下。嗯。哎，咱俩先吃这个梅干菜，菜吃完再吃这肉，这叫最后有肉。哎，媳妇儿，你吃点蒜去，吃肉不吃蒜呢，香味少一半啊！吃点蒜。好嘞。吃走了老婆，我就可以吃肉。啊，真香！哎呀，那几个馒头进去，别让老婆发现了。老公，你慢点吃。慢点吃，不就被你发现了吗？你别笑。这还有肉呢，咋不吃啊？老公今天咋有点不对劲呢？哎呦我的妈！老公，吃饭了。来了。老公，今天接着选，选哪个？还选呢，一选我脑袋就冒汗，都拿纸来擦汗。赶紧偷看一眼，快点选，选哪个？你选那个来，不行后悔啊！选那个你最后吃啊！你吃吧，盆里有大闸蟹，我才不会后悔呢。
我太饿了啊，不等你了啊。嘿，又来这出是不是？哎，看见没？这障眼法啊，这里面只有螃蟹。哎，看见没？看见没？哎，螃蟹。哎呦，我壳呢？又哪去了？又被我吃完了。哎呀，这有扣肉啊！你老婆是不是又犯了？先吃没干，看吃完来再吃肉。媳妇，你给我点肉吃呗。给你拿块午餐肉吧。哎，老公，咱家没有外盘蒜的吗？有啊，在厨房。你去拿点去。当你正甜吃独食，今天的扣肉我一片也不给你。这你别笑。妈真香，哎呀。方点兔兜篇，来个头梁欢竹。勾肉也太香了吧。哎呀，还好老公没发现。
老公，我吃饱了，那个扣肉留给你吃了。吃饱了，吃饱了，扣肉给你吧。扣肉，这你别笑。嗯，这啥？怎么扣肉片呢？肉呢？哎呦我的妈！